六里面呢，旧约多少份？三十九。新约呢？二十七。所以我们的就从我这个三九七七啊，就是新旧约跟新约啊。好，那这个旧约圣经合起来到底那个内容差不多怎么样呢？我给他算了哈。旧约是1126页，新约是377页，所以呢是刚好75%跟20%啊，所以3年一个1年，就是4年读经就是这样子来的啊。好，那我就简单讲，我们要从旧约开始，对不对？先让他认识旧约是什么哈。来，我们上次在唱个歌有没有？双树黎明声，树枝的沙沙。往往代代拉历史我是人唱歌，在夜间丹和恶魔和那米空他灌溉亚马，后面就不用唱没关系了哈。所以这个不是乱排的，那这个歌也不是乱那种，其实是照次序。你看它是怎么样，是五段哦。这个里面创出黎明声，这是什么？这是律法书，摩西五经。然后从苏斯德上这一道那里是，这是什么？这是历史书，以色列的历史。所以这个旧约圣经是从创造开始，一直到以色列历史。那后面这一堆东西呢？这个五个是什么？智慧书。然后下面那个呢？大先知。再下面那12个呢？小先知。所以其实这个旧约就是有次序的啊，它是五个：律法书、历史书、智慧书、大先知、小先知啊。好，所以我们说旧约有几卷？39。那律法书呢？5卷。历史书呢？12。再下去呢？5卷。大先知呢？5卷。小先知呢？12。所以这个你看呢、啊？我们为什么现在要周休二日上5天班，就是因为配合。然后一年是12个月，所以你就记两个数字就好了，5、12，5、5、12，就这么简单。那就业你看哦，不是这五个部分吗？对不对？其实应该是分两个部分才对，应该是怎么样子呢？这个是一个部分，然后呢，这个是一个部分，就这么简单。它从就会从创造开始，天地宇宙的创造，创造完毕以后就是以色列的历史，就这样子。所以就是其实就是在讲这个历史。那这些是干什么？这些通通是补充的，在补充这一段历史。所以你看这个图就知道了哈。来，从创世纪时到尼希米就是历史，这一段就是历史。那其他那些呢？下面那一堆东西呢，都是补充的。等一下我有一张图让你看更清楚。好，那你说这是历史，这个历史给它整个用一张图就可以表示出来，就是这张图。整个那个旧约的从创世纪一直到弥西米，整个历史就是这张图。好，那你们看啊。从这边雅各流域的旁边，这边就是现在认为伊甸园，以前就在这个地方。所以这个地方呢，发生了四个事情：创造、堕落、洪水、巴别塔。等一下会再讲一次哈。发生四个事情以后呢，神拣选亚伯兰从那开始出来。创世纪就从那开始，然后四开始。上世纪走到迦南地，最后到埃及，这就是创世纪。然后呢，从这边出来就是出埃及记，出埃及出来到西乃山以后，创世纪第19章到达西乃山停下来了，没有再走动了。所以接下来的立位记呢是在这边写的，都没有动哦，还在西乃山。然后接下来那个民数记第10章。又开始走了，走到这边，绕40年，绕到民数记，绕到这里又停下来，申命记在这边写，申命记又没有动了，
然后刚刚讲的约书亚带他们进去南征北伐分土地，接下去呢四世纪绕了七圈。那这里有个路德，就是路德记，就是这个时候发生的。四世纪的时候，他们要跟上帝要国王，所以就给他国王扫罗、大卫、所罗门、扫大门。以后呢就分裂了，分裂北国跟南国。北国主前72年被抓到亚述，南国主前586年被抓到巴比伦。这边历史就，然后到历史写到这边以后，西神耶路被归回，被归回就是到尼西米记。好，所以创世纪呢就从这边开始写，创出立在这边民生书事德啥啥王王代代拉民生，就整个历史就结束了，对不对？然后其他的一些东西呢就是在补充这一段历史当中发生的，所以我用下一个图给你们看啊。创出然后立位记没有动，所以立位记把它放到旁边去。好，继续再走，有走路的就有时间再走的，就是往下一排啊。然后呢民数记到摩押新人又没有动的，所以这边记是在上面啊。然后开始又走了约书亚、施施，然后有一个路德在这边啊。然后那个扫大门，对，然后分裂了哈，就是这些王王，然后就被抓了。这个带，这两个带是不是补充的哈？所以就没有动的啊。然后接下去这段就是被抓去巴比伦，这七十年又就归回了，就是以斯拉尼西米啊。哎，怎么不到？那个 next 可以按呐、啊。好，尼西米，然后再 next 以斯拉啊，这是那个怎么样？有了啊，这个是那个以斯帖故事在这边啊，所以我刚刚讲的啊，从创世纪一直到尼西米，这是它的历史，就是这一段，从创造，然后那个以色列的历史，那这些是补充的啊。好，接下去呢还有摩斯登船歌，对不对？这个也是一样补充的，这个耶伯典很可能是很早前的，这个诗篇是大卫的，这三本是所罗门的，就是一直补充。好，最后呢最难懂的创世纪后面那17本大小先知书也是补充的。我们开始就是这些都是在这个时间，这是时间嘛啊，这个都是在这个时间发生的。那这个大小先知要懂的话，你可能要给它分啊、哦。像这两个，它的名字有阿的，这个就是去北国的啊、哦。那还有这6个，这是去南国的。然后呢，它的名字里面有一个拿的，约拿跟纳欧，这是去亚述的。然后厄巴底亚是去以东的啊、哦。那它的名字有一个以的。啊，以西结跟但以理，这个是去巴比伦的，啊，然后后面这3个呢，该亚麻是被掳归回的，好，这样你就可以看清楚，整本圣经旧约39卷，其实它是17卷历史，然后这些5卷智慧书补充，17卷智慧书补充，这22卷呢，全部都在补充。这个旧约，这样有清楚吗？好，那我请问，旧约分成哪5个部分？第一个，第一个律法书，又叫做摩西五经啊，5本。第二个，历史书12本，对不对？这个加起来就是17本，就是17本，这17本，这主轴。然后下面呢有智慧书多少？5本，就是这5本。都是补充的，补充大卫，补充所罗门，然后最后面呢，大小先知一共几本？17，
时期就是这几个啊，有到北国，到南国，到亚述，到巴比伦，到以东，这是被掳归回，都是在补充的，啊，补充这时段。好，大家要清楚了吧？旧约就是这样，好吧？那你们8月26回去以后，从8月27开始，每天读4分钟，到礼拜六会读创世纪1到7章啊。那我们就会开始啊，就是刚刚讲的哈，5:12啊。哎，第一个我们开始读的是摩西五经第一本创世纪哈。好，创世纪就是什么？就是神创造世界的记录，叫做创世纪啊。那希腊文呢是讲 Genesis， 就是出生。那犹太人他们没有什么创世纪说没有，就是通通第一个字就开始了。第一个字是什么？在起初。所以他们犹太人讲，我们讲创世纪，他是讲第一本的3个字，就是在起初啊。好，那整个创世纪在讲什么呢？讲宇宙的来源，讲人的本源，讲神的计划，就讲这些啊。那里面的主题就是一切的起源，通通在创世纪可以看到啊，不管是天地、人类、家、邻舍这些，你通通在可以创世纪可以看到啊。那到创世纪的后面就可以看到了啊，是神拣选的计划，就是拣选以色列人啊。好，那创世纪讲什么？创世纪讲4加4，就是讲4个大件、4个事情、4个人物。整本创世纪50章就是讲这8个东西哈。四件事情就是什么？一起念：创造、堕落、洪水、巴比塔。4个人物呢？亚伯兰、以撒、雅各。整个创世纪50章就是讲这些啊。那就是刚刚讲创世纪这边4个事情以后呢，亚伯兰从那边出来，经过哈兰，到迦南地。最后是在埃及，这个就是创世纪啊。那我们把它分这个4个事期呢，叫做太古时期。那4个人物，那就是列祖时期啊。那这个太古时期是1章到11章，就是创造、堕落、洪水、巴比塔。哪4件事期？创造、堕落、洪水、巴比塔。好。那有4个人物，从这边开始啊。这个每一个人的章数就这样子啊，约瑟最多。来，亚伯兰、以撒、雅各、约瑟，来，请念哪4个人？亚伯兰、以撒、雅各、约瑟。好，那所以在创世纪呢，就讲这4个事情跟4个人物。这个50章里面呢，第1章、第2章就是创造，3、4、5就是。堕落，再下去6、7、8、9是什么？洪水。再下去呢？那这里面会出现这些人物啊，这里面慢慢都会讲啊。然后后来呢？12章，上帝呼召亚伯兰以后呢，又有谁？亚伯兰，还有谁？还有约瑟，就是啊，就是这个就是这50章讲的那8件事情是。分开的哈。好，那我们开始来讲创造。第1章，宇宙如何开始创造哈？创世纪第1章第1节是什么？起初神创造天地。第二节呢？地是空虚混沌，渊面黑暗，神的灵运行在地上。好，在这边你看到第1节，起初神创造天地，这边已经有。时间、空间、物质，物理3大要素通通有。然后整本那个旧约里面呢，就创造呢讲44次，所以你就知道创造那个神创造的重要啊。好，那刚才讲的啊，第1节起初神创造天地，第2节地是空虚混沌，好，这个有2个问题要跟大家讲。第一个，我们人不是说那个，常常科学家说什么，我们地球是几亿年、几万年，对不对？但是我们认为
创造到现在可能只有四到六千年吧，到五千年上下，那这个怎么可能呢？好，那我再问你，上帝造亚当的时候，一造出来之后，亚当几岁你知道吗？他是婴儿吗？不是，上帝造那个亚当出来的时候，你是看他是婴儿吗？不是嘛，他可能几岁，可能20可能30岁，对不对？所以上帝一创造就可以20岁，对不对？那这个上帝创造的大地的时候，一创造可以一年吗？可以吗？用看的，你上帝一造出来就可以造你20岁，他怎么不可以说把这个一造出来就是造一亿年，对不对？这很简单嘛，啊，所以这里有两个问题，有人认为这个神创造的时候一造出来就是看起来是一亿年，但有人不同意，有人认为怎样呢？马上好了啊，有人认为说这个中间。这个中间很可能很久了，神创造以后可能这中间很久，为什么？因为第二节说什么呀？地是空虚，但是原文不是，原文是说地变成黑暗，变成混沌。混沌是什么？混沌是没有形，荒凉。所以有人认为神创造以后可能隔了很久很久了才变成这样。那这个很久很久，这中间是什么事情呢？很可能就是有撒旦背叛，天使掉下来。我是要让你们知道说这一段可能有这很多说法，你们要了解一下哈。所以这个撒旦来，你们回去看以西结跟但以理，就有讲到撒旦的来源哈。好，那地是空虚混沌，所以呢，因为很空虚嘛，所以接着就比较充满啊，然后呢？混沌就比较成型，所以就是开始就是有创造，第一天、第二天、第三天、第四天，这些创造，这些就是因为它空虚混沌，所以给它这样子哈。好，那神就照着形象造人，所以我们只是像神，但是我们不是神啊。然后就第七天就休息了哈。那如果有时间，是不是现在其他听众还是？再几分钟。近代不记得。OK， 那就下一次再接着讲了哦。OK， 那听。